今天的风好大呀！你看这边的柳树都已经长绿叶子了。这边是个公园。今天北京的天还挺蓝的，风大，北京的天就蓝了。风大，那个雾霾都刮跑了。中午我自己不想做饭了，我准备吃一份那个米线，过桥米线，他家的米线味道特别正宗。我要了一个清汤的那个1人锅的米线。上次在他家吃了一次米线，特别好吃。完了，今天又过来了。别看这个是清汤的，真的特别正宗这个味道。走的时候忘记拿支架了，完了让阿姨推一下。这是上班用是你啊，我是自己做视频的，我自己把这个再裁剪出来，做成视频。你还在这村里，在这里边住吗？住在哪里？就在这儿附近住的呢。在这附近住的。我走的时候没拿支架，就让阿姨，就是老板娘，帮我拿的摄像机，配了一个镜头，特别好，特别感谢。吃的干干净净。这个店我还挺好的。吃完饭了，准备回去午休了。一份米线10块钱，就那么大一碗，吃的特别饱。去买点那个什么吧，买点菜，就晚上吃。不知道吃什么呢，还是下午？现在先回家呀，等下午出来的时候再买吧。下午出来顺便转转。有几个朋友在北京呢，但是离得特别远，都坐车的话，估计都在2个小时到3个小时之间呢，都不在一块儿。有的在朝阳区，有的在那个通州区，都特别远。我是在那个。我这在哪儿？我在昌平区呢，都特别远，所以都没有去找朋友。每天好孤单，好无聊呀。